一周一书，永不服输，有输有赢，无怨无悔。请给我七分钟，看我为你精读一本书啊，并找出三个学习重点，外加可能影响一生的一句话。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严长川，你们可以叫我Young，或者是智慧老人。这是我们2020年读诗西计划第24次的播出。我们这个礼拜所选的书叫做《老子管理学》，顾名思义，这是一本将老子的思想跟企业管理相结合，具有中国特色的企业管理写的一本书啊。《道德经》是中国春秋末期思想家老子所著的哲学论述啊，它是中国历史上第一部完整的哲学著作。根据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统计，《道德经》是圣经以外被译成外国文字发行量最多的文化名著，可见它来头不小。《道德经》除了在中国几千年的文明发展史中起着无与伦比的作用外，它在世界的哲学史中也具有相当的地位。德国的黑格尔，英国的罗素，俄国的托尔斯泰，还有法国的尼采等名家都曾经研究过。数学中零的突破，物理学中真空的发现，宇宙学中宇宙大爆炸，宇宙创生，这样的一个观念都可以从老子的道这个有关思想中做出解释。本书的作者是杨先举先生啊，他是中国浙江鄞县人啊，中国人民大学的教授，他的研究领域专注在管理案例、企业文化、古代管理思想等，著有《现代企业管理学》《兵法经营实模》还有《活用孙子兵法》等书啊。他因为深受了恢弘的老子思想的启发，所以将《道德经》的读书心得把它转换成用现代的企管语言来分享啊，比如说用人性来管理众人啊，用太极来做双向或者是逆向思考，用自然来做健康管理啊，将这个《道德经》啊，这个好好的研究之后，大概有三个学习重点可以跟我们学习。第一个就是所谓的人性啊，老子那俯瞰宇宙的人生，洞悉一切人情世故，然后看见人性的弱点，把人性做了深刻的剖析跟分辨，显现出人的多种面貌，成就一门管理众人的艺术啊。所以作者将老子对人心的洞悉应用在企业管理上，让企业的主管可以据以解决人的管理问题啊。第二个是自然啊，《道德经》里面有一篇说：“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”啊，所以人需要跟自然保持和谐，顺乎自然，天人合一后，身体健康才能有所保障，进而修身养生啊。所以作者认为，企业主管需要修一个道德高尚之心，来完成事业。也需要养一个体魄健全的身体来做好工作。第三个是太极，万物变化经由太极而来啊，所以化成两仪、四象跟八卦，所以道等于太极，等于阴加阳，甚至等于无加有等。作者将老子论述的刚柔、动静、神意、厉害、巧拙、祸福的矛盾关系应用在企业管理的问题上啊，堪称是通达四辩的相对论啊。OK， 以上这三点是希望能够让大家对《道德经》有初步的认识。这一本书是1996年1月就出版，所以距离现在已经有20几年的历史，但是因为它具有相当的中国特色，所以值得我们来介绍。我发现他是将博大精深的老子思想跟企业管理相融合，把传统文化跟老子哲学中的合理部分应用于现代企业管理思想、企业文化、经营磨练、管理意识还有企业家的素质中。全本书分道德、柔、无、环、水等六大管理法则。整本书看了之后，大概发现可以有以下三个活用观念啊。
第一个道跟德啊，道是文化篇，重点是在企业文化、企业人、企业体跟企业价值观，所以我们有听过无道一以贯之啊。德那就是治理篇，重点在管理模式跟基础，还有用人原则跟治人的理念、组织工作，还有权力分割等。所以我们听过一句话，就是治大国如本小先。哎，这一句话美国总统雷根曾经把它用在国情咨文上，引起美国一阵非常狂热的研究《道德经》的风潮。第二个观念是柔跟无，那柔的话是谋略篇，谈的是权谋艺术、攻守原则、取与关系。无的话是创造篇，论的是创造的发明、意识、过程、思维、计划等。所以我们有一句话叫做柔弱胜刚强，有无相生。第三个观念是环跟水字，那环是艺术篇，有关系统、变异、比较、逆环的管理意识，比如说环者道之动，弱者道之用。水是修身篇，有关领导的玄德、态度、修养、胸怀等。所以我们听过上善若水，上德若谷。OK， 以上这三个活用观念是我们这本书可以带给大家的好处啊。老子的《道德经》它分《道经》跟《德经》上下两篇，《道经》包括1到37章，《德经》是从38章到81章，全书总共81章，只有5722个字，这是老子一生的最佳代表作。那老子提倡民请垂共，无为而治。那无为并不是完全撒手不管，用现代气管语言就是个人的自治管理，如果再进一步深究的话，那就是全自动的高绩效团队。 OK， 以上是我们这个礼拜的内容，如果要我浓缩成一句话，那就是祝福各位打造出一支全自动的高绩效团队。再见，拜拜。